疼不疼啊？疼的。啊？疼的。行。我说疼的。疼啊！哎呀，好了。嗯，疼你就说疼吧，还行，我听反了，完事儿了。还疼吗？不疼了吧？你说这，你这说行，我寻思这咋的？完事儿了。我看这面行不行？不疼了，疼吗？你看，说不疼。嗯。你看看，我就会干这活。咋的了？哼，能忍呢。这甲沟炎多长时间了，小伙？这甲沟炎多长时间了？两年多了。哎呀，还疼吗？还行，还行，不疼了吧？哎呀，你撑着大甲，两年多了才行的。你家哪儿的？前妻的。